你拿烟头烫它，不给它饭吃，因为在你眼里它才10块钱一斤，还没进猪肉贵。你说捡漏了只折耳，要是发病了就摔死呗，反正又不贵。它们曾经也是你的宝贝吧？后来快要病死了，就连块抹布都不如了。嗤之以鼻的小狗，在我这是独一无二的邦邦，活该你看不到这样美好的笑容。气质如碧绿的小猫，依然被当做宝贝宠着。小折耳又怎么样？敢给我摔一个试试？孩子就这样越来越多，我把房东的破仓库改一间取暖屋给他们。一闹腾，到处都是毛毛，进来转一圈都没法出门。还好我有除毛神器，有望宠物除螨仪，处理这些毛毛真的很好用，还能把看不见的尘螨都吸出来。这儿有数字显示，哪儿高就多吸一会儿，吸的时候还能顺便紫外杀菌。看，吸出这么多脏东西，这下收拾干净了，可以安心玩了。都进来吧，飞机。小耳朵进。怎么又是你？你进不来，这个洞就是防你的。哎呦，那邦邦肯定也行，所以只有黄毛进不来。